本期视频皆由历史学、人类学、社会学、民俗学等角度出发，拒绝一切黄标。大家好，我是老张啊。今天咱的主题稍微有一点吓人，那就是笔仙儿。笔仙儿这个主题呢，经常出现在各种恐怖的小说啊或者电影里头，甚至都市传说中也可以看到它的足迹。尽管这个笔和纸是生活当中非常常见的物品，可是，一想到这些普通的物品能够引来怨灵啊，确实让人有点脊背发凉。有人认为这个是中国古代传统巫术的产物，但事实并非如此。今天咱将通过历史的角度来揭示，为什么笔仙它不光跟本土巫术无关，而且它还是美国基督新教制造的惊人存在。我用这36岁的发际线做担保，今天的故事绝对让你大开眼界，理解难度3颗星。2004年，北京的一所学校发生了一起令人震惊的事件：2个花季少女因为痴迷笔仙游戏，决定一起自杀。但结局却是一个少女用刀杀害了自己的同伴，而自己却身陷囹圄。10年后，在广东坪山新区的一所技工学校，因为2名学生深夜玩笔仙游戏受到惊吓，引发了全校的恐慌。尽管学校进行了辟谣，但之后仍有400多个学生害怕的不敢回学校上课。这些真实的案件向我们展示了这个笔仙可能不光存在在恐怖片当中，而且很多人相信它真的存在在这个世界上，是一种无法解释的神秘力量。当然了，也有人持理性态度认为这些鬼怪仅仅是封建迷信的残余是人们的内心在作祟。这2种观点在网上掐的是针尖对麦芒。然而，想要真正揭开笔仙的秘密，咱还得从历史民俗学的角度来分析一波。首先，我们来看看笔仙的形式。笔仙的仪式通常需要参与者2人及以上。真要有谁一个人玩笔仙这边建议你先处理一下你的社交问题。游戏需要1支笔、1张纸，根据网上的说法，这纸是越大越好，上面通常还得写上唐宋元明清12345男女是否这样的选项，选项之间都有一定距离。玩的时候需要2个人或者多人手指交叉，把笔夹在中间念动咒语就能召唤笔仙。当笔仙到来后，就可以提问，然后等待笔在纸上自己移动到答案的位置，给出答复。也有人说1张白纸就行了，笔仙自己会写字，但这个玩法不正宗无从考究。它的这个特征很明显：第一，对于参与者没有任何的限制，有手就能玩；第二，参与者认为自己可以通过笔和纸为媒介与鬼魂沟通；第三，参与者都明确地认为自己并没有移动这个笔，换句话说，是笔在带着他们的手移动。抛开心理学、物理学的解释，不少学者试图从民俗学的角度探索笔仙的起源。有专家甚至认为，笔仙源自于中国传统的占卜巫术飞鸾。但其实这是个非常错误的结论。我们先看看飞鸾又是个啥。所谓飞鸾是一种中国民间信仰的占卜方法，也叫做伏击、降笔、卜子姑等等。它占卜的过程和笔仙不一样，需要参与者先受到神明附体，然后通过他的手写画画，留下一些字迹或者图像来传递神明的想法。据说这种让神明附体写字画画的仪式，它起源于中国传统的厕所神屎坑三姑。屎坑三姑也叫做茅姑、坑姑、侧姑，是一个很有味道的神。一说呢是西汉初年的戚夫人被人削成人质，扔到茅厕里，死后上天成神。也有一种说法，一个叫做何丽娘的小妾被正式杀于茅厕之中，然后成为神仙。根据前宋刘敬书所著的《异苑》中记载呢，正月15大家都会在厕所猪圈旁边请子姑神，你可以问他一些关于未来的简单问题，他会回答你是或者不是。农村的妇女呢，就特别喜欢请子姑神来回答一些什么家长里短丧残收成一类的生活问题。等发展到宋代呢，子姑神就越来越厉害了，她开始能够附身到人的身上，并且琴棋书画样样精通。慢慢的，子姑神的受众便从农村妇女变成了文人墨客，不仅会问官运、问凶吉，还会问考题。但是这个仪式最主要的还是希望能够通过子姑神得到道德教化的神谕。形式呢，它也不再是原来那种简简单单的召唤神灵，而是发展成了飞鸾。飞鸾仪式需要6个人来执行，有正鸾、副鸾、2个唱声、2个笔录，合称6步3才。进行飞鸾仪式的时候，需要正鸾、副鸾站在神桌面前，扶着一根3叉木棒，然后祈祷焚香烧纸钱。接着正鸾会请神上身，等他抖得像筛子一样的时候呢，就是神仙附体了。
然后傅鸾会协助他用木棒在沙盘上写字，两个唱声负责分辨字迹，笔录负责记录，最后再把这些记录的结果呢印成书发给信众。通常都是劝人向善、劝人方的诗词啊、文章啊，也有部分救人治病的药方和寓言。要是给钱多的话，给你写整本的《封神演义》也不是不可以。从仪式中我们可以非常明显的看到飞鸾的特点。第一，正鸾、副鸾在这种仪式当中非常重要，尤其是正鸾必须得是个能请鬼神附体的旷世奇才。这一点呢，它符合了中国传统巫术，也保护了巫术的垄断地位。第二，正鸾的身体才是人和神仙沟通的媒介，这个笔只是个辅助工具。第三，笔没有自己在动，是正鸾拿着笔在动。如此一来呢，我们把这个笔仙、飞鸾做了一个比较，就可以看到两种仪式虽然看起来非常的像，都是两人一笔，但是这本质上可是完全不一回事啊。在笔仙仪式当中呢，笔才是接收神鬼信息的天线，而在飞鸾仪式当中呢，人才是神谕的接收机，笔啊只不过是连接在接收机上的打印机而已。并且这种仪式从宋朝流传到现在几乎没有发生变化，所以我认为笔仙和中国传统的飞鸾巫术除了长得像之外，完全没得关系。那既然它不起源于传统巫术，那这笔仙到底从哪儿来的呢？其实它起源于美国昂格鲁萨克逊的通灵术。自从耶稣的信徒靠口遁征服了罗马，天主教在欧洲一直是一家独大，吃香喝辣，谁敢反抗就给谁免费火化。但是在经历了14世纪黑死病的糟蹋之后呢，欧洲思想与科学的发展进入了超级加速模式。14到16世纪文艺复兴，16世纪宗教改革，17、18世纪思想启蒙，18、19工业革命，可以说是日新月异。其中16世纪马丁路德的宗教改革呢，让天主教一分为二，分成了老派的天主教和新派的新教。新教在大航海运动中漂洋过海去了新大陆美利坚，并且成为了美利坚的主要宗教信仰。但是这人文和自然科学的发展速度超乎了宗教的想象。一系列大变革之后，对于上帝的疑问是蜂拥而至，啪啪啪的打在耶稣脸上。这为什么太阳不绕着地球转？为什么2亿3千万年前还有恐龙？恐龙也是上帝拿泥捏的吗？为什么空气中有微生物？这些东西能让人生病？怎么圣经里头不告诉我们呢？上帝他真的存在吗？信仰的崩塌呢，自然会带来更大的恐慌。如果上帝不存在，天堂地狱也都是谎言。那我们的灵魂呢？人死后真的什么都没留下吗？面对这些来自灵魂深处的发问呢，美国它又觉醒了，史称第2次大觉醒。那为什么叫第2次呢？因为前面还有第1次，不过和今儿的内容无关，我们暂且可以忽略。这俗话说得好啊，哪儿有压迫哪儿就有反抗。美国新教的第2次大觉醒决定六亲不认，什么怀疑论、自然神论、理性主义，通通都是敌人。它掀起了一股追求超自然力量的思想运动，招魂术啊、催眠术啊、轮回转世啊，这些概念是层出不穷。但是在众多神棍里头，最秀的还要数2个不到14岁的姐妹，福克斯。1848年3月31号晚上，位于纽约州阿卡迪亚镇的一所小房子里，一名叫做玛格丽特的母亲竟然发现自己的2个小女儿玛格丽塔和凯瑟琳竟然在和空气对话，而且空气还可以发出响声回应它。你就好比说，凯瑟琳对着空气喊道：“我拍几下手，你就回应几下。”接着是母亲不信邪啊，对着空气问道：“你能回答出我每个孩子年龄吗？”接着呢，又是一阵哒哒哒的敲击声，每个孩子的年龄都准确无误地被报了出来。见识到这儿老母亲的信仰已经彻底动摇了，她颤抖地问道：“你是幽灵吗？如果是的话，请敲2下。”当当2声响，回荡在整个屋中。这一下可是真见鬼了。为了证明自己没疯呢，老母亲领来了周围的邻居做见证。大家提出七嘴八舌的问题呢，总能听到敲击声作为回答。这一下1传10，10传100，整个国家都兴奋了啊！真的有人可以和鬼魂交流，太厉害了。福克斯小姐妹也瞬间名声远扬，而比她大20岁的姐姐呢，成了她俩的经纪人。他们甚至巡回全美做通灵表演，瞬间成了名人，并且追随者也从之前的父老乡亲覆盖到了全美，名字叫做现代昂格鲁萨克逊招魂派。鼎盛的时候这个组织的人数可以达到800多万人。1850年左右，美国人发明了一种叫做转灵桌的游戏，也就是几个人围在一张桌子旁边，大家把手轻轻地放在桌子上，对着桌子提问，桌子
通过产生倾斜来回答问题。而就像笔仙一样呢，每个参与者都认为自己并没有移动，而是幽灵在推着桌子动。后来这种风靡全美的游戏坐着轮船，随着水手传到了日本，传到了法国，在全世界范围内掀起了一股通灵热潮。而接下来发生的事情更是把通灵游戏推上了顶峰。1861年，美国爆发内战，枪炮无野，那些苦苦等候在家中的妇女无比渴望能够与战死在战场上的父亲、儿子、丈夫再见上一面。所以这种只会回答是和否的转灵桌呢，显然已经满足不了孤寡妇女们的倾诉欲。于是民间就有人发明了一种能够跟鬼魂进行更深度交流的办法。先准备一张写好字母的纸，一块玻璃碎片，然后几个人轻轻地把手指放在玻璃上，念出咒语，召唤灵魂。成功的话呢，鬼魂会移动手指并拼写出完整的单词和句子。不少人都声称在这个仪式当中，他们见到了自己死去的亲人，倒也是让绝望悲痛的妇女们得到了一丝慰藉。这通灵术的发展也不是一帆风顺，在1888年，发明通灵术的福克斯三姐妹却因为利益问题相互攻击，她们当众承认自己当时的通灵术全部都是谎言。但是通灵术发明者的自曝呢，已经阻止不了这种仪式在美国的流行。这通灵成了家喻户晓的热门活动，人人都能参与。1891年，以利亚·邦德把流行的纸板玻璃片通灵术进行了改进，并且注册成了专利。它由一块刻着字的木板和三角形的滑片组成，邦德叫它 Ouija， 也就是通灵板。从此之后呢，通灵板和通灵术风靡全球。咱们聊到这儿笔仙的老祖宗是怎么从三姐妹的谎言出发，变成了转灵桌，然后又变成了通灵板，已经是一目了然。但是有朋友可能要疑惑这通灵板是通灵板，笔仙是笔仙，一个板子一个笔，它俩怎么就联系到一起了呢？这中间还少一个本土化的环节，碟仙儿。1930年，在香港，从德国回来的留学生，先进思想学了多少我们不知道，但是他们想到了一个赚钱的好办法，那就是把这个通灵板本土化，把写着字母的方块木板换成了写满汉字的桌布，三角形的小木片也换成了圆形的碟子，称之为科学灵机图。一经上市，没过多久就传到了广东沿海，短短4年间，在上海就有的卖了，广告打的那是响当当。号外，神君突起，科学灵机图，每套特价大洋2角，只用一只普通的碟子就能与神鬼谈话，无迷信意味，全凭科学心法，时局安危，头奖号码，只要一问都有解答。这通灵版的本土化产品呢，瞬间遍布大江南北，就连远在伪满洲国当皇帝的溥仪呢，也对其好奇有加。你就好比说，1940年初，伪满洲国奉天市的张福记书局收到了一封信函，上面写着：经其者，请阅贵书局授有碟仙，本处欲订购2份，务启用棉花包好，装于木匣内，速寄至新东宫内府内廷私房，其价款若干，货到付款。内廷私房要买碟仙，这可就有意思了。这个部门呢是溥仪的私人办事处，也就是说，要买碟仙的不是别人，正是爱新觉罗溥仪。连这末代皇帝都想见识见识碟仙的厉害，可见碟仙这种通灵游戏在当时是多么火爆。这皇帝玩碟仙呢，其实是为了和逝去的爱人说上几句悄悄话。不过咱就不展开了，感兴趣的话，这本书里有。这碟仙作为通灵版的本土产品，玩法和通灵版一模一样，都是对参与者没有任何要求，都是以器物为招魂媒介。如果把它们和笔仙放在一起比较的话，特点完全相同。所以我们有理由相信，通灵板变成了碟仙，而碟仙又变成了笔仙。虽然史料上没有记录从碟仙到笔仙转换的详细过程，不过我们其实也不难去想象，碟仙这种公开售卖的通灵玩具在1949年之后会面临什么样的命运，人们又是如何为了满足自己的好奇心，把写满汉字的桌布简化成一张写着简单信息的白纸，把碟子换成了随手可得的笔。但碟仙也好，笔仙也罢，无论怎么变化呢，它在内核上都始终保留着非常浓厚的美国昂格鲁萨克逊通灵术的味道，有手就能玩，幽灵来作伴。最后呢，我们就用现有的这些信息来判断一下碟仙笔仙它到底好不好用。不讲心理学，不讲物理学，咱就从民俗学的角度出发不管是民间还是官方的信仰，都认为仪式和咒语越古老的越灵，但是它们又有各自体系的限制。你就好比说，圣水它驱得了恶魔，但是打不死僵尸；符咒劈得死僵尸呢，但是又拿恶魔倍儿没辙。如果从老祖宗的决定来看，
那么以美国新教昂萨通灵术为本源的碟仙和笔仙，也自然不可能招出中国的鬼魂，毕竟它都不是一个系统的。但有意思的是呢，自打全球化以后，各种神鬼体系之间的界限似乎就变得模糊起来了，尤其是东西方文化交汇的地方。现在台湾的飞鸾不光能招西王母降下法旨啊，没事耶稣穆罕默德也能来走个穴。雅加达的巫师可以一边喊着哈利路亚，一边给人下降头，这些都是真实存在的现象。估计老祖宗定下神鬼规矩的时候啊，也没考虑到全球化它到底是个啥。所以，与其说鬼怪对人有影响，倒不如说人对鬼怪的影响更大。这种影响其实也替神鬼们变相做出了一个回答：世间本无鬼，鬼由人心发。这个系列呢是我的全新系列，叫做老张的100个为什么。在这个抬头有神明和外星人，低头有阴曹和蜥蜴人，回头呢又有鬼又有怪的奇幻世界里，虽然我们无权否定他们的真实存在，但是我们可以从历史的蛛丝马迹中呢，些微的了解一下他们的真正面目。如果你喜欢这个系列，欢迎点个赞。如果你也有奇奇怪怪的为什么，欢迎给我留言啊，我们可以做一个简单的探讨。感谢大家对我的支持和关注，我是老张，下回再见。